0623-155陈林，我要报告的是网际内容管理课程，然后这是我们组上的仓储，然后我在负责就是维护网站架构，然后像这个IPv6 设置跟 SSH 的操作步骤都是我做的，然后还有一些期中报告啊，有 Git 的跟这个都是我做的，然后完成的部分有这些，然后这是分组的仓储。然后除了这些之后，还有完成 blog 的制作，blog 网站制作也是由我完成的。然后还有帮助组员推送全班分组的内容。